Hello，我现在已经到家了。我这个周末去北京玩了，现在都已经晚上要11点了。今天晚上没有吃东西。这个是我在那个北京有一家咖啡店，他们家有卖吐司、贝果，还有这种曲奇，然后我就带了一点回来。现在正好没有吃晚餐，我想吃一点。今天晚上不能跟你们多说了，我得赶紧收拾一下，因为明天又要上班。晚安啦。职场的新人哈，是的，我遇到的一些问题啊，是非常非常录法了，应该先录这节目再去拍，可能会更有感悟。对呀、好，另外一位呢就是集才华园。Hello， 早上好。今天我穿的是风衣，下面穿的就是一件针织开衫。出门喽，新的一周开始了，出门了。I just wanna say fuck you to fuck you again. I think I've had enough of you, but I don't wanna lose a friend. I'm gonna love you forever. 蓝莓，还有香蕉。我现在要去换一身衣服，今天超级热。我晚上坐地铁的时候，感觉在地铁里像一个烤鸭子一样。我今天还穿的格外的多，风衣跟这个针织的一个开衫。
人分享快递了。周末的时候不在家，所以就攒了一波快递。这个是我买的一个刮筋棒。我那个 New Face 的面部按摩仪不是已经坏了很久，我感觉用手按摩脸还是不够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个这样子的。买了。我买了这个好多燕麦，双11的话价格还挺划算的，就是3袋的话也就只要50多块钱。我买的是他们家的2袋燕麦麸皮粉，还有一袋这个燕麦。其实我自己吃燕麦的速度非常非常快，因为我有的时候做隔夜燕麦，然后做那种燕麦粥，所以消耗比较大。买了一个猴菇米稀，我有时候早上来不及吃早餐，或者说晚上想要代餐，我就想吃它。好多啊，是这样子的，这个是我买的是那种袋装的，好多。还是用燕麦奶做的拿铁比较香。读得懂。他目标肯定是这个意思的。行，好的，那我就各自回家吧。但确实是这个效率问题。对，已经有说了，关系没啥问题。好的，走。那就晚安喽。行。梅姐，你自己开车过来的吗？
没有，我打车回去了。那注意安全。好嘞，拜拜，明天见。Hello， 早上好。我今天早上起来看了一下天气预报，就虽然今天有20多度，但天气还是一般般。我今天穿的是一件这个无领的西装，这个西装要是尺码再大一点就好了。好啦，出门喽，拜拜。My feet on the sound 50 feet up underground You know I keep my feet on the sound I'm around, baby, I'm around下班回家喽！我今天取了一点快递，前天在那个天猫超市买的，然后今天就到了。今天的温度又很热很热，热的我回来第一件事情就换上了短袖。我看天气预报说明天大概有28度左右，最近真的是气温不太正常。做在真实的实操当中是谁来做的？真实的实操当中都是律师助理在做，他等于是为律师打这个官司准备好所有的依据、基础材料越丰富越好。对，但是不到4个小时是够的时间，还是很紧迫的。拆一个快递。买了一个这个百洁布，平时刷碗的话就会用它。我又买了一个洗发水，这个洗发水你们有没有听过？叫发之食谱。为什么要买它呢？就是我周末的时候去我朋友家，然后就用了他的这款洗发水。我竟然在外面玩了一天，第2天头发还是非常蓬松的，而且刘海都没有油。然后我就赶紧找我朋友要这个洗发水的链接，因为它是第2罐有半价活动，所以我就买了2罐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北京的天气比较干燥，让我头发不油。顺便跟你们汇报一下我双11买的这个洗发水。这个洗发水我当时买它是因为它可以让头发蓬松，去油效果很强。但说实话，我觉得它没有说的那么厉害。像我的话，因为有刘海，还是会第2天刘海有一点点出油的情况。而且我觉得它洗发水的颜色实在是太奇怪了。然后我最近还在用这个应该很多人知道吧，就是 Lush 的小红帽。我这个已经买了2年多了，我竟然才发现我家里还有一个囤货。这款红色我当时买它是因为它有防脱发的效果，然后洗完之后头发还挺蓬松的，所以我现在就是隔几天会用它，然后再用它。现在可以再加一个它，突然间家里就多了好多洗发水。
幻想，想把整个夏天阳光在冬天时寄给你，寄给你，寄给你想念，寄给你悲喜，寄给你我自己。如果再还真是。上面是五院四系队，下面是五湖四海队。啊，对，哇。然后浩源他们这一队的持方呢是，占被告，就是这66万不应该返还，但是他其实有他每一个都有他需要的理由。像那个浩源第一个选兵营的话，应该是因为兵营是辩论队出来的，对他一定要。Hello， 早上好。今天又穿回了我的薄西装，因为今天外面有20多度，应该是比较热的。穿的也比较轻薄一点，里面穿的是一个白色的 T 恤，这个 T 恤就没有那个优衣库的 U 系列那么挺阔，就能看出这个领子这边比较皱的。出发喽！跑往团那里是吗？我查的。Now she born fruity pebbles in a cup all day. I'm just chilling in the bed with a bottle of Moët. Now I'm not trying to fuck. She already know I got 10 grands in the bag. Bush fit. 现在这个树上都绑上了这种小灯。Now she born fruity pebbles in a cup all day. I'm just chilling in the bed with a bottle of Moët. Now I'm not trying to fuck. She already know I got 10 grands in the bag. Bush funeral, yeah, I'm not a plug. I'm an Eskimo, my neck so cold with eyes real gold. Now she just trying to fuck. 本来今天晚上我是要跟我朋友出去吃饭，但是他晚上跟我说，就是因为要加班嘛，所以没有办法，所以我今天晚上趁机点了份炸鸡。好饿呀！今天点了2个口味，一个是甜辣的，还有一个是蜂蜜口味。那你觉得你能成为一个好的律师吗？我相信我可以，但我现在还不是。
供自己的法律知识，帮助那些可能是被误判的人避免牢狱之灾。觉得这是一片星辰大海，其实我们要做的事情还有很多。噔噔，这个是一套餐具，当时我进店就看到它了，真的是一眼相中，就毫不犹豫就想买它。还有一个盘子，这个盘子是那种花花的，是我喜欢的郁金香，它质感还挺好的，想颁个奖给你。成功包邮。他还给了一张合照，虽然爆了，但是还是留下来了。他们俩那张。这是我上个星期买的马醉木，但是它长势不是特别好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现在天气冷了，就已经它的叶子已经变黄了。它要去一下根。这个根也去掉。老树干。今天又是给天使喝水的日子，要给它浇一点。这个长得还挺好的，我有的时候会把它放出来晒晒太阳。加油，我的小天使！我今天想用西苏的这个热压三明治机做这个猫爪松饼，这是我新装的一个烤盘，它是一个猫爪的形状。先加3勺，还有一个鸡蛋，加1勺。加一个栗子进去，塞进去。合上。今天我想用这个杯子，买回来之后还没用呢。所以我觉得真的好难。对，现在确实有很多职场的女性是不，因为就有一些好像是，如果我在你这个合同到期之前我开你的话，我是要给你赔偿的。对。在这种公司确实是很过分。对。叶律师，关于这个案件，我们讨论到这个一个孕妇的就业的权利的问题，你有什么见解？对，首先的话就是这种情况下是可以辞退孕妇，否则其他情况下都不能辞退。Hello， 今天立马换上了厚毛衣。这毛衣我终于收到了，是我1个多月前找韩代买的那件麻花毛衣。然后下半身我搭配的是白色的裤子，就是这一条。我刚才尝试搭配了一个深色的牛仔裤，但我感觉就整体还是不太协调。因为这个毛衣本身它不是纯白色，是那种偏米黄的感觉。
好大呀！小手手。是睡着选手。哎呦，你看这个挺胖的，像一只小猪。相关的一些东西，然后到时候我也跟您说在多少页，然后会比较好查的。好，谢谢谢谢。然后就是然后首先今天呢，我还是想说再把昨天我听您说的这个事实，我来叙述一遍，看哪里有需要补充的。然后我这个就是这一个流程图准备很充分。关于这个。这个你描述那很多人喜欢。而且这个锅底还要用，我看网上说是要用昆布、味淋，熬着吃，然后是。那身边人应该好多都结婚了。对，身边所有人都是。还累死我了呢。这个是肉桂吗？对，肉桂黄汤拿铁。